这个琴的声音就是 OK，很浑厚的声音，但是它不会钝，不会浑，不会混浊，哦，那个厚实的声音很够，然后很亮，但是不会尖，不会刺耳，那就是那种就是很 rich for 那个是很丰富的泛音的感觉。切到 bridge 就更明显。OK。啊，你要一个好的琴，就是那个声音，哇，甜美，就是大概就是这个意思。
说怎么样挑一把好琴，那买琴非常非常重要，尤其对初学者来讲，这跟娶老婆一样重要。所以娶老婆第一件事情就是你要看得顺眼 ，OK？ 好，但是这个不是我最关心的事情。然后，而且每个人觉得美的定义又不太一样 ，OK？ 好，但是我们怎么样去挑一把好琴呢？那什么叫好琴呢？就是木头好，做工好，那就是一把好琴。那我们现在要跟你讲说怎么样去看木头，可能你们也看不出来，然后要听那个木头的声音，可能你也听不懂啊。但是做工的部分，我们可以从一些细节，我们可以观察到啊。比如说最简单的一个方式，我们就这样子去摸这个琴颈。那特别是在铜条的接合的部分，很多人做的不好就会刺刺的，你在弹的时候就会觉得有凸起或怎么样。那像这一把哇，就非常平顺哦，非常平顺，这个婴儿般的肤触，哇，这个摸起来就爽翻了。OK， 好，然后另外呢，像在这个接锁这个部分，接锁的部分这边转角接锁这个部分都可以显示出他这个工厂他公司做的琴，他有没有很细致，有没有很平顺，好像这个都做得很漂亮。然后甚至你可以要求老板把电路盖板打开，看看里面电路室是不是清得很干净。那这些细节的部分都可以反映说这一把琴的一个制作工艺的这个水准。到什么地方？那像我们今天看到这一把是FPR30F， 这个是 新款的一个新的系列啦 OK， 那跟之前以前 PRP 的部分是不太一样的部分是在，比如说像这个哦，更符合人体工学的弧面哦，这个真的很美，不管它有没有功能，我看到我就觉得哇，太棒了，一定很厉害。然后像这个新的风 jack 的做法 ，OK， 好，那它使用的是加拿大级4A 级的 frame apple，OK，、okay, 你看这个稍微转一下，哦，一个好的这个虎纹枫木啊，它的那个立体感跟对称，哦，就非常美，哇，这个看的真的是哇受不了，对，然后这个是非洲的 mahogany，OK，、okay, 然后这边有一个锁接式的。但这个它有改良了，这个比以前更好。虽然我说我弹琴弹了20年，我大概弹坏的琴颈也不过2只，但它总是有可能损坏。所以当然你如果更换的时候，你用这种锁接式的时候，就比较 OK， 不然你整把琴就废掉了，那还蛮可惜的。好，这个 locking tuner 也是算是高级琴才有的配备啊，那一般的很低阶的看不到的。然后 Wilkinson 的摇座。好，这边很特别的是它的一个 switch， 它是用这个三段式旋转式的 switch， 哦，很漂亮 ，OK， 好，然后一样 volume tone， 哦，这个是一个非常标准，然后非常，我觉得这个怎么讲，就是很物超所值，声音又美，然后又漂亮，这个很贤惠的老婆。